告四周，三日后吾将迎娶长泽山最为纯洁无瑕的玉灵仙子为妻。火如星的喧嚣，来自深渊的心跳，在漫长夜里冲破茧，斩破黑暗，拥抱浮生。逆着所有星辰的回光，怎么会这样？奋进一切去刺破阻挡，撕开云天之上。现在到我了。不可能，他们可是吾的心脏、吾的骨头和吾的眼睛，他们为何不听吾的召唤？经历了人神魔的三世，而你只固步自封在过去的夜莺里。这世间永远都只有一个魔神，现在我才是魔神。真神能够消灭魔神，而真神，我的结发之妻是上神初皇，凤凰族最后一个神灵。凤凰族天生适合修行无情道，那是成为神的捷径。苏苏，无情道，原来是这样，原来这才是唯一的出路。告四周，三日后吾将迎娶长泽山最为纯洁无瑕的玉灵仙子为妻。告诉仙门各派，他们若想前来道贺，吾将打开魔域大门让他们进。恭喜魔神，贺喜魔神，恭喜魔神，贺喜魔神，恭喜魔神，贺喜魔神。